过去我们不认识主的时候，若你是为自己而活，这是情有可原的。若我们信主以后，你还是为你而活，你可以回想，当你过去为自己而活的时候，你活得很挫折，活得很糟糕，而且活到最后非常的绝望，有没有？若你信主以后啊，我们都说或活或死啊，都是谁的人？主的人。那你为自己而活啊，你就不应该了。耶稣啊，他拯救你的生命，原本我们是必死的生命，他又叫我们让这个必死的生命活过来。所以这个生命是谁的？不是你的，是主的。所以你为自己而活，你就非常的不应该。你需要为主而活，为主而活是活得非常的有盼望，而且他能够活着非常的尊荣，活得非常的荣耀，所以我们必须要为主而活。所以我们要很清楚的知道，你是被分别为圣出来的，不要再回到泥沼当中啊，不要回到泥沼当中。所以耶稣已经将我们救赎出来了，所以这一个世界的王他非常的不甘心啊，他要让你回到这一个泥沼里面，再去跟罪能够来为伍啊，所以我们需要求主来改变我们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拿出你的周报，我们有一些教会的事项，我们简单的来报告。第2页、第3页是我们灵修读经的指引，所以我们还是提醒弟兄姊妹，无论你功课或者家庭还是工作比较忙碌啊，我们都要每一周每一天啊，我们要分别实践，能够来亲近神。好，我们再翻开周报第4页，每一个礼拜五晚上7点半是我们全教会的祷告会，这一个礼拜五晚上祷告会是在宜兰教会。所以我在这个地方也呼召在我们教会当中啊，愿能够被神来使用，成为教会的守望者，成为这世代重修路径、堵住破口的人。这样子的人才有可能被神更多的使用，这样的人才能够承受上帝的一个极大的福气。因为你们要先求神的国和神的义，这一切都要加给你们。神的国和神的义是一般人不愿意付代价的，他只要加给你内心所求所想的，所以我跟你讲，不可能的，你永远得不着。你要先求神的国和神的义啊，祷告会跨进来，从来没有跨进的，你的一小步啊，是将来你蒙福的一大步。所以你要跨进来，要跨进来，上帝纪念你的。别人在看韩剧，别人在看一些什么礼拜五晚上啊，看一些电视啊，去逛街啊，你愿意分别时间在这边被神使用，为国家、为城市、为教会、为肢体，在这个地方来守望。难道你是一个很笨的人吗？在家里睡大头觉的，去逛街的、看电视的，都是最聪明的，这一群人是最笨的，懂我意思吗？所以我们希望更多人能够参与教会的祷告会，好不好？因为复兴是从祷告开始的，没有祷告就没有复兴。所以为什么我们每一个礼拜会这样子强调？教会的根基就是祷告。祷告没有个人祭坛，就没有家庭祭坛；没有家庭祭坛，就没有教会的祭坛。所以我们需要每一个祭坛，它是环环相扣的。所以我们需要有祭坛才有能力推开黑暗的权势啊！所以我们需要更多的祷告。好，我们每一周的常态性小组，所以我们请弟兄姊妹特别注意我们聚会的时间。我们还是提醒没有参与小组的我们希望在宜兰附近找一个小组，在罗东附近能够找一个小组。那小组的时间不要迟到。一个迟到的人，常常不准时的人，没有办法被神使用。真的，你连时间都没有办法能够去管控的，你可以管控你自己吗？都不行的。所以我们需要在这个守时的部分，从小组开始。这个礼拜小组牧师都会去啦。我要看每一个人真的都要很准时。我从来不迟到的，这个我可以在这个地方讲，从来不迟到的。
迟到的人他有百般的借口，哎呦，我因为小孩子要吃饭啊，我小孩子要接送啊，我全部都推给小孩子。哦，所以我觉得说，我们真的是要把时间排除，哦，把它安排好。哦，这一些的话，你有小孩过，我也有小孩过啊。哦，所以你看，子琳从出生到现在啊，他要配合我们的时间啊，不是我们配合他的时间啊。哦，所以我们9点以前要到，子琳一样也要9点以前到啊，不能够因为有小孩子说，哎呦晚一点没关系，他10点再来就好，不行，因为他要配合我们，因为我们先来到这个世界的，不是他先来到这个世界的。哦，所以要有一个优先次序啊。好，再来肢体消息，林书记姐妹的公公在8月21号就是礼拜五的凌晨啊，他是凌晨过世的哦，求主安慰家人啊，因为我们都属灵的算是大家庭，我们都是一家人哦，就说教会没有很多人，但是也不是常常有人过世啊，这是他的至亲的。哦，所以我们希望不要一家人都是一个口号，好不好？一家人应该要有一个爱的行动。哦，我们就是传个赖啦，或者打个电话去关心一下。哦，那他们预计就是在9月5号礼拜6要出殡。所以当天啊，牧师就火速的去关心他们。哦，因为这是大事啊。哦，结婚啊。或者说有家里人过世啊，这一些都是大事啊。哦，所以我们需要每一个大家庭的一员，我们都要看重，好不好？好，还有开会消息哦，这礼拜4晚上的7点半哦，在宜兰教会哦，我们短宣队哦后续的一些的讨论。好。哦，我们今天等一下会后我们有丰盛的爱宴哦，所以我们希望所有的弟兄姊妹都能够留下来哦，我们一同站立起来哦，我们要请张兆旭牧师来祷告祝福。全能的神，我们再一次把我们每一位弟兄姐妹和我们的家人都带到主你的面前。主，我们确信你可以保守我们，可以帮助我们，可以拯救我们，可以与我们同在。主啊，求你让我们因着你都不缺乏，当我们软弱无助的时候，主你给我们力量，你喂养我们，你也安慰我们的心怀意念。主啊，当我们每一天早晨起来到夜晚睡觉的时候，都有圣灵你亲自的同在。祝福我们当中的每一位，愿天父上帝你的恩典、主耶稣你的慈爱、圣灵的感动与交通，与我们每一位同在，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。